除了会演戏，今年在实境节目的表现也收获观众们的好评。近期他搭档谢娜、杨紫，成为我们的美好生活的节目常驻嘉宾。节目到乡村出外景，将老房子改造成民宿，邀请不同嘉宾一起体验田园生活，画面十分疗愈。三人在节目中聊天时提到晚上怎么分配房间，杨紫和谢娜都提议一人一间，但林心如却表示自己不敢一个人睡，遭到谢娜调侃：每天晚上都是两个人睡吗？林心如愣了几秒后，三人都大笑出来。接着她澄清表示，因为太久没拍戏了，也很久没有住在外面，所以比较没有安全感。节目片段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笑称：谢娜好会问问题哦，可见林心如和霍建华结婚这么多年，感情还是很好啊。Bye.